向里2、2、3、4、5、6、7、8，好，外眼角。第5节很重要的一个穴道叫做太阳穴啊，太阳穴是针对头的问题，头痛。头痛是非常复杂的原因呐，很多种原因。首先大家稍微了解一下啊，比如说前头痛跟你的肠胃的消化系统有关系啊，有的人饿了啊，或者是肠胃没有吃舒服，没吃对劲，它是前头痛啊这个地方。如果是侧头痛啊，我们叫做胆经的话，是跟神经系统、精神紧张啊，神经，我们讲就跟你的那个，比如经前哈，血管收缩性的精神的因素产生的侧头痛的原因是最多的啊。再来后头痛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膀胱经上来哈，它是典型的受风寒的头风的症状。所以后头痛大部分是受了风寒的，是受了风凉啊，所以几个头痛不一样。但是这个还有高血压头痛啊等等，低血压头痛，这个穴道太阳穴，不管哪一种头痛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它的位置在哪里呢？它的位置在内眼角跟眉尾之间，大约向后1寸凹陷中。有没有摸到？啊，那个凹陷就是这个位，所以不管哪一种头痛，你自己就用剑指轻轻的压在这里，然后让它有一个压力从里向外，1、2、3、4、5、6、7、8，向里2、2、3、4、5、6、7、8。你要不要帮我？我也带照相机了，还是你照给我？这是梨花的。每一次都没有人给我。这是梨花的，他一定会给你。哦，太好了，从后边的好多一点。OK， 好，再来呢，就是说这个叫做太阳穴哈，所以你就知道，不管哪一种头胀啊、昏啊等等，你都要自己压一压太阳穴，非常好的一个缓解作用。好，第6节叫做承气，承气呢叫做在哪里？下眼角你摸，不是下眼眶，下眼眶你摸一摸，中间有一个小小的凹槽，有个凹槽。这个凹槽呢，压下去，是我们这个流眼泪的地方。它主要的调节是眼底病变。眼底病变的意思就是说，糖尿眼那个眼底的并发症，糖尿病的并发症，糖尿眼就是眼底破坏，然后再来什么飞蚊症。最多的飞蚊症眼底玻璃体混浊，然后这个当然再严重的就是什么眼底黄斑呐，那都有失明的这些问题非常严重的。无论如何，这个穴道主要是调节到眼底病变然后还有美容作用，就是去眼袋眼袋跟卧蚕不一样，大家要把它分出来来这个压着你的这个凹陷，小小的凹槽，然后不是用揉的是用上下推的，推到胀胀的感觉1、2、3、4、5、6、7、8、2、2、3、4、5、6、7、8，这就是第6节。第7节一风穴用推的，也是用这个指腹压在你的凹陷的时候很胀，用推的，你不能这样一直揉它，否则眼袋越来越大。对让它胀胀的感觉是，你看我的力量是完全集中的点，集中的力量，不是幅度那么大。压还是推？推压跟推要一起的，这样。对，压推上下一点点压推上下。你到底在做什么？是很舒服是吧？对啊，太明显了。那已经到了另外一个。
好，这个第7节很重要啊。第7节是翳风穴，翳风穴是在你耳垂的后方凹陷，有没有摸到哈？它主要是调节到什么？你们这感冒的人哈，就是因为就是耳鼻喉发炎嘛，淋巴腺肿大等等哈，就是你感冒发烧的时候淋巴就大啊，就会发炎。这个地方主要是调节的是这，所以用力压它会咳嗽，不要太用力啊。它是跟耳鼻喉相通的啊，这个穴道。后面，后面的凹陷，对，就是很容易找到这里，对，对。然后这个对耳疾的人哈，其实在耳朵周围做一些。最近常常有听到一些年轻人突然耳朵听不到了，叫耳中风。耳中风，中风这2个字，第一大家要知道，它就叫做血管意外。血管意外，这个血管意外呢，有可能是出血，有可能是阻塞。它发生在脑，就是脑中风、脑血管意外。它可以发生在人体任何部位，比如说耳中风，也就表示耳朵周围的血管阻塞或者出血，或者是因为感染嘛，大部分人感冒，然后它就出现水肿等等阻塞血管，这也出现耳中风。然后呢，还有腹中风，腹部大量出血或者是腹腔的血管问题，都可以，胸腔都可以出现中风这个意思。所以这些穴道无疑都是很好的一个畅通的作用然后对耳朵本身、耳鸣等等也都很有帮助听力退化，这些耳朵周围有很多穴道，因为我还有一个专长就是耳穴。但是耳穴，我就是看耳朵就看到一个人的身体状况那个就像我们看脚底看手是一个道理。对不对？那个就是在你耳朵周边，经常手里拿着一些刮痧的什么按摩锤的、刮痧板的，稍微经常做这种疏通的动作，我看这个非常好这个动作其实多摆几个那这个你有是吧？所以呢，不只是性格，还有确实有做功课这个才有健康。你看，这还蛮好的。但是不要太用力。什么东西？我也有买。不要太用力因为不能讲，那个就这样。对呀，有的时候可以借助一些小工具，比你完全用手的效果好对，好，这个所以就是这节怎么样？第7节。风景区就有了。我本来也有课程是教按摩的那个，其实今天因为要讲的太多，主要是给我这个题目嘛所以我们来讲那个第7节把这个做完非常好，就借重这些小工具多一点来从里向外，1、2、3、4、5、6、7、8向里2、2、3、4、5、6、7、8翳风穴好，这就是刚刚讲的那些道理。第8节最重要第8节你来叫做风池穴嘛，有一句话背对大家，风池治百病。换个位置从后面，谢谢。风池治百病的意思就是说，比如说向后面，在后面，多照一点人，然后把我们的那个就是说，它是在洗头的时候它直接针对哪里呢？比如在我们的脖子脖子这样一直往上揉，上面有2个骨头硬硬的挡住了，就在这2个骨头的两侧的凹陷，骨头下面的凹陷，这个骨头就叫枕骨，枕头的枕骨在日本现在非常的流行，叫枕骨疗法因为这里面有一个病症，容易出现的又是一个群，这个群叫做肩颈症候群肩颈症候群，很多人手麻，完了，我是不是要中风了？这里面就有发现，如果你只有手麻，而且2个手甚至都麻，其他地方没感觉，那个基本上就是颈椎的问题压迫到了你的上肢，
颈椎掌管到上肢。如果你只有脚这个坐骨神经痛，手脚痛，坐骨神经的走向大腿啊、后面啊这些从腰是腰椎的问题非常居多因为腰椎掌管你的下肢，了解如果是中风，听好，非常重要。中风先兆，麻它出现的症状是一半，了解吗？一半不管你左边右边，一定只有一边，不只是手，还有脚，还有你的嘴唇，还有你的眼睛全部都是一侧的不自如。可能每个人程度不一样，有人突然就马上倒下了，有的人就觉得好像踉跄了一下这些其实都有小中风的这样的一些可能。那么这一半呢，就是说手拿东西会掉这个熊猫眼很普遍，晚睡，可是我只有一侧熊猫眼，这也不对那就脑血管的问题。那整个像刀切一样，我整个一个腿走路不自如我就看到我们的邻居，我就是从后面，我说北北他跟我好久没见，我说北北，然后他就先走了，跟他打完招呼，我说你不对耶，他说怎么了？我说你生病了没有啊？我说你去赶快检查。我说因为我在后面看他走路已经一侧不对，你知道吗？这边完全不太动了，完全自己不自知。结果马上就检查出他已经第6次中风，完了都自己不知道有的时候稍微这样子就是这样，他那个走路就是很明显的右边都不对了，一侧不对，对不对？这都是中风。所以家人如果有这种情形，赶快。所以我一直觉得，可能有些大病，包括癌症，你很难去预防，但是中风，我认为它是一件可以预防的事情，因为它有先兆。因为它一直跟你自己的血压、自我血管的管理是有关系的，对不对？它一定有一些征兆，那大家都忽略不知道，所以很重要，了解了呗？只有手麻是哪儿的问题？如果是大腿从屁股、大腿这样到脚，对。如果是中风先兆，一定是什么反应？一半这个就不要说，有的人一手麻，紧张的要命，到处看，花好多钱了，一次拔100多个罐子，然后说一个罐子300块，过去我说也太真的不知道要说什么好了，因为怕中风对不对？然后他就毛起来拔，对来。其实拔罐、刮痧放这些不是拔罐、刮痧这些走罐其实都不错，但是呢，不要把它夸大成那个样子这个意思风池治百病，对眼睛、对耳朵、对鼻子，特别是对颈椎僵硬酸痛来就是压在你的，这叫风池穴，颈椎两侧这是风池，然后再来呢，风池跟刚刚的一风2个穴的中间有一个重要的穴道，叫做安眠穴。困没品、睡不好的时候，安眠穴有几个人睡觉都不太好我们这边然后这个睡眠非常重要，女人这个美容大敌失眠，就是这个风池跟你的一风中间这个连线的中间再来这个叫做大椎大椎穴，大椎最骨的这个下面跟你肩膀最高的肩峰2个点的中间，这叫什么穴？肩颈好硬，肩颈穴。很多人这里硬硬的，就表示什么呢？有一坨一坨的这个地方就是压力、紧张，长期没有放松的习惯自己还不知道。你看这里很硬而且这样弄超舒服，没有用力但是你要那个位置要正确，要对正确的位置。然后肩颈穴知道吗？这个大椎跟肩峰中间这几个穴道是关键。好，谢谢。好，一样，我们用4个手指压在你风池还有这个什么安眠穴，然后有的人感觉压下去觉得有一条硬硬的一条
条筋，好像要把它拨开，好，手放轻松，慢一点，好，从里向外，1、2、3、4、5、6、7、8，向里，2、3、4、5、6、7、8，再来，3、3、4、5、6、7、8，再来，4、3、4、5、6、7、8，哦，好舒服。千万不要，很多男生对这样的哈乱甩，危险的那种中风啊。那一甩真的有可能哈，这个会出意外。有的人给人家转脖子哈，一辈子没出过事，可能但是很难讲。有失手的就一下子，就是那个武侠小说，啪解决了。对，真的好，因为我通常讲说啊，我们的大脑了解人体的总司令部，它牵动了人体的每一发每一个筋哈。我们庞大的身躯靠着大脑去指挥，可是它中间只有这一小条的